印军眼中的自己。ยังมีตำรวจคนไหนมีปัญหาไหมไม่กล้า除了一本正经的搞笑之外，印军的装备放眼全世界都堪称豪华，有美国的侦察机、英国的航母、法国的阵风、俄罗斯的米格。相比于狗大户只是掏好处撑场面，人家买来可是真的要干架的。在互联网上呢，印度军队就是逗军队，是用来捉弄和调侃的代名词。可是印度人认为他们真的特别能打。在印度入侵中国之前，印军当中流传着一个非常自信的说法，一个印度士兵能打10个中国士兵。要不是1962年来自东方的痛扁，人家在南亚就是一霸。可是事实真的是如此吗？了解一个国家的军队，就要了解他们的历史。就像陆军马路和海军马路对于日本，普鲁士军队对于德国，皇家海军对于英国那样，印度军队到底有什么问题呢？其实印度军队也算是一支历史悠久的军队，它脱胎于代英帝国的殖民地部队，兵源来自印度土邦，跟随代英帝国打天下的时候，击败了许多南亚和中亚的土著。他们认为英国的胜利有自身实力强悍的功劳在里面，打那些拿着长矛的落后小国，浑身充满了力量，和正常的工业国家一碰面就碎了一地。在第一次世界大战期间，英国为了应付战局，从印度地区召集了150万人的军队前去参战。印度军队一下子就露出了原形和缺陷，这个缺陷从印度角度很好解释了60年代他们入侵中国的时候为什么被打得落花流水。英国人为了训练印度军队可谓是相当的上心。当年在全球扩张的时候，英国人发现训练有素的西式正规部队，少部分人就能轻易地干掉当地的落后武装，啥都好，就是人手不够。于是决定按照欧洲的标准来培养印度的军队，并着手去做。很快他们就遇到了一个大问题，印度实在是太散装了，各地大大小小的土邦，文化万千。英国为了统治方便呢，用暴力强行将他们糅合在一起，不同的种族、宗教、种姓之间矛盾很大。在培养印度军队的过程当中呢，会出现高种姓士兵拒绝低种姓长官的命令，不同种姓和地区的士兵各自拉帮结派，相互窝里斗。士兵们还信奉印度3大教派，同一地区哪怕同一种姓，因为教派问题矛盾也是不断，严重影响了印度军队的战斗力，可谓是负面 buff 叠满。但这对英国人来说不是事儿，英国人的祖传异能就是欧陆平衡，这种场面处理起来得心应手，无论是哪儿来的虾兵蟹将，他们都只服英国人，这是英国人希望看到的。内部一团散沙，毫无凝聚力，对自己又听话，这样的炮灰可以放心大胆的去使用。1862年完善了印度军队的组织架构，前期派这些人去试试水，作为辅助部队。随着英国军队在南亚、中亚地区展开小规模战斗，印度军队面对那些缺乏工业化作战武器和作战方式的对手，呈现了碾压的趋势。印度士兵的步枪火力甚至可以成为山区和丛林地带的最强王者，打的部落武装节节后退，呈现出印军一到，敌人望风而逃的视觉效果。这种赢麻了的不对称战争，印军跟着英军打了几十年，自信心飘得飞起。1914年一战爆发，英国遇到前所未有的劲敌，欧洲战场吃紧，英国只能从印度地区进行战争增援，来填补欧洲战场的急剧消耗。印度军队正在优秀的匹配机制下，青铜局虐菜虐得正爽，一下子就要和大佬双排去打高端局，走的还是单人线，那头不就得被人按着锤。这些高傲的印度士兵组成了4个师，15万人的精锐远征军，斗志高昂地赶赴欧洲战场。对手是德意志第2帝国的士兵。1914年9月到达法国休整过后呢，10月23日参加比利时伊普尔的战斗，帮英军第1集团军防守17公里长的防线。在欧洲指挥官的指挥之下呢，印军协助英军部队硬是抵挡了德军1个多月，表现的还不算是那么拉垮。随着战争持续，经验丰富的白人军官不断的伤亡，失去有效领导的印军军队战斗力下滑，就像失去牧羊人的绵羊那样，并引来其他人的嘲讽。面对先进的敌军进攻，印军开始怯战怕战，有的人甚至采取自残来逃避出战，这样德国人直接对英国展开嘲讽：你们这是没人了吗？竟然让这帮人介入文明国家之间的战争。英国最高统帅最后也认为印军不堪大用，准备把他们撤下战场。1915年，印度军队参加了新夏贝尔战役，在德军手下仅仅坚持了2天就反向前进跑了。同年的印度军队在英军的安排之下参加了第2次伊普尔战役、奥伯斯岭战役和卢斯战役，越打印军的士气越凉，纷纷表示想要回家。
他们是来欺负人的，可不是用来按着锤的。正常的士兵甚至对回国的伤员表达了羡慕。15万人的印军精锐，1年时间不到就基本丧失了作战能力，这让英军大失所望。比较魔幻的是，当初印度军队赶到战场，英国人高兴，老对手德国人也特别高兴，因为他们观察发现印度军人实在是构不成威胁，他们还能利用印度军队的怯战特点来从内部瓦解英国人的统治。德国人给俘虏的印度士兵提供足够的黄油和面包，印度士兵甚至还有烟抽，不同信仰的士兵被获准进行宗教活动。德国人也算是充分尊重印度军人的大部分要求，鼓励他们给家里写信。经过有计划的策反，被俘的印度士兵很快就放弃了对宗主国的效忠。在前线，德国人还针对印度阵地投下宣传报纸等，宣传英国人对他们的压迫和歧视。许多印度军人回国之后呢，成为反抗英国人统治的一股力量。印度军队总体来说是英国拿手的平衡微操下各土邦军人相互牵制、相互利益妥协而成的军队。印度的历史就是一部分裂的历史，英国人的统治巧妙地把这些复杂的成分给糅合了起来。随着历史的推移呢，印度正式建国之后，这支殖民地军队没有怎么改造就保留了下来，世袭制和部族制直到今天还在延续。这样的军队在面临强敌的时候，为了各自的利益必然不会死战到底。我国最后一支类似架构的军队还是八旗军队，而早已被历史淘汰。放眼当下，无论印度装备再怎么先进，再怎么集齐了所谓4常的精华，碰到信仰坚定、代表人民的军队，落败是必然的事儿。在东南亚国家的眼中，中国是怎样的存在呢？最近，中国军舰巡视澳大利亚近海的消息引发了广泛关注，有人开始炒作这样一个词汇，即中国焦虑。对此，新加坡前国家领导人李显龙曾经说过，中国有时候可能根本意识不到自己在东南亚国家眼中到底有多么强大，而这种强大不可避免的就滋生出中国焦虑症。那么问题来了，东南亚国家到底在焦虑中国什么呢？这种焦虑又到底从何而来？想要弄清楚这一切，我们还要从今天中国与东南亚的关系开始讲起。2024年3月，彼时即将卸任的新加坡领导人李显龙在最后一次接见中国代表团的时候，说了一句十分坦率的话。他表示，实际上所有东盟国家都希望与中国保持良好的关系，因为中国对东南亚保持开放发展至关重要。这句话中的2个保持，恰恰就是今天中国与东南亚关系的最直接体现。2024年，中国与东盟的贸易总值达到了 6.99 万亿元的阈值，而在这个数字的背后，是中国东盟自贸区建立以来，中国连续第15年成为东盟的第1大贸易伙伴。所以在这个基础之上，不管国际局势发生怎样的变化，中国与东南亚国家始终存在着合作共赢的基调。可以说，今天任何一个东南亚国家想要保持经济的快速发展，都少不了要与中国保持良好友善的关系。在东南亚，中国是建设者。从2021年的中老铁路开通到2024年中国援助的柬埔寨德崇福南运河开工建设，以及前段时间越南终于点头同意连通的中越铁路，这些合作案例都证明了中国基建正在改变东南亚。中国对东南亚经济建设的愿景绝非掠夺，而是脚踏实地的共同努力，最终与各国同享胜利的果实。当然，在建设的同时，中国也是引领者。如今，中国企业在东南亚的渗透日益深入，从互联网如 TikTok 各类游戏产业的相继爆火，再到制造业如管道建材龙头中国联塑的成功。显然，这些来自于中国的资本与技术已经重塑了东南亚当地的市场格局。在他们的带领之下，东南亚各国如今的产业升级达到了前所未有的速度。因此可以说，只要沿着中国的经验继续发展下去，未来的东南亚就不愁没有光明的未来。今天，全球经济形势仍然复杂严峻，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正在不断减少对东南亚国家的支持。例如，从今年1月特朗普上台以后，华盛顿方面便冻结了几乎所有的对外援助，事实上废除了美国国际开发署，而该组织正是美国长期以来在东南亚的软实力来源。面对美国逐渐出现的力不从心，东南亚势必需要一个更加强而有力的依靠。而如今放眼全世界，哪里有比邻近的中国更好的对象呢？所以，李显龙在接受采访的时候才会坦言，中国就是新加坡的发展机遇，并且表示，在许多国际事务上，没有中国的配合是绝对无法取得进展的。那么问题来了，既然中国对东南亚的发展做出了这么多的贡献，并且放眼未来，中国也是东南亚的最佳伙伴之一，可为什么东南亚国家还是会产生中国焦虑呢？对此，新加坡前外交官比拉哈里考斯坦给出了答案。
从地理条件来看，定居大国边缘的小国随时都有某种程度的焦虑，这种地缘焦虑在国际关系当中十分普遍。面对类似于中国焦虑这样的小国综合征，著名学者伊万·萨维奇曾经指出，小国的这种恐惧情绪并不绝对来自于大国的某种意图，而是产生于能力差距的本身。这就像人类天生会对猛兽感到害怕一样，这种情绪不一定来自于猛兽对人做出了某种攻击动作，而是人们清楚地知道猛兽具备杀人的能力。换而言之，尽管今天中国一直保持着温和良善的姿态，但有些国家还是会感到怕。在历史上，中国曾经长期作为东南亚的宗主国存在，因此当中国重新崛起之后，不可避免的就会唤醒东南亚国家的这段记忆，进而使其产生或多或少的警惕心理。经济方面，中国是当今世界第2大经济体，是全球产业最完备的几个国家之一，拥有规模最大、门类最为齐全的生产制造体系。在500多个主要工业产品中，有40%以上的产品产量位居全球第一，更别提现在很多东南亚国家本身经济发展就高度依赖中国庞大的市场，一旦双方交恶，势必会对其产生致命的打击。在政治和军事方面，当前中美博弈日益激烈，为了阻止中国的快速崛起，美国可谓是无所不用其极。于此背景之下，中美关系的未来实际上是存在极大不确定性的。而一旦形势朝着最坏的方向发展，那么临近中国的东南亚地区必然很难不被牵扯其中。无论是美国还是中国，现如今的实力都是毋庸置疑的。最后则是文化领域，中国拥有5000多年的璀璨文化史，与之相对的，在漫长的历史中，东南亚曾长期属于未开化的蛮夷之地，因此在东南亚的人文历史进化中，实际上是一直受到中国文化影响的。许多东南亚的国家历史典籍都由汉字书写，很多文化习俗都来自于中国，与中国极其相似。这一切所造成的结果，就是今天很多东南亚国家与中国有一种血脉相连的亲近感。在实力相近的时候，这种亲近感还可以转化为兄弟情谊，然而一旦实力出现明显的差距，那么就会产生离心力。而以上的这些正是东南亚国家中国焦虑的来源。如果非要对其进行总结，那就只能怪中国现如今的魅力太大，以至于这些国家会感到担心。但中国并不是争强好胜的国家，我们也无异于对东南亚国家施加怎样的影响，因此东南亚国家所谓的中国焦虑，实际上完全是对中国错误的解读。这种解读因信息的不对称而产生，最终也势必因信任而消散。在以往的国际政治当中，强者关注地位，弱者关注强者，较弱的一方出于对利益的关切，会更加重视解读强国的意图。然而强国却往往容易忽略小国的需求，使得小国对强国的战略意图高度敏感。面对这样的局面，有些大国会选择漠视，因为在他们看来，大国对小国施加霸权是理所应当的事情，小国本来就应该对大国心存畏惧。但中国是不同的，如今的中国奉行和平发展之路，目标一直都是合作共赢，而想要实现这一切，少不了的就是小国的配合。的确，相较于大国，小国的实力确实不如，但是如果很多个小国团结在一起呢？显然，这就是一股不弱于任何大国的力量。东南亚的发展离不开中国，而中国的进一步发展也不能忽略东南亚的助力，所以我们不会用过去大国对付小国的态度来处理今天中国与东南亚的关系，我们必须要找到一条新的道路。那么这条路该怎么走呢？实际上，对此我们的前辈早在半个多世纪以前就已经给出了答案，那就是求同存异。东南亚国家和中国一样，都有一个共同的愿景，那就是希望国家能够富强，人民能够安居乐业。这是我们之间最大的相同之处，也是一切合作必然的基础。我们并不否认在各个领域，中国和东南亚国家或多或少肯定会存在矛盾，甚至争端。但是相较于使国家富强这个目标，一切都显得没有那么举足轻重了。所以我们才会看到，近些年来，无论国际局势发生什么样的变化，中国一直在对东南亚进行大力的投资。对于某些国家的蓄意挑衅和误解，一直采取着循序善诱的策略，尽量以大局为重。这并不是中国软弱，而是中国知道和则两赢，对抗则两败俱伤。当然，中国的耐心也不是无限的，今天的澳大利亚和菲律宾就是最好的例子。常言道，勿谓言之不预也，就是这个道理。中国人常用巴铁来形容中巴之间牢不可破的友谊，然而现实中，这个铁兄弟似乎并非铁板一块。几十年来，中国为巴基斯坦投入巨额援助，从基础设施建设到经济扶持不惜代价，可巴基斯坦却频频在关键时刻表现出令人意外的一面。
一边享受着中国提供的援助和便利，一边又不断与其他国家眉来眼去，甚至对某些敏感议题保持暧昧态度。这不禁令人疑惑，中国数十年的真情投入真的换来了巴基斯坦的真心回报吗？提到巴铁，人们很容易联想到中巴两国之间几十年来亲密的友谊。从上世纪50年代建交至今，中国对巴基斯坦的帮助几乎涵盖了巴基斯坦社会发展的方方面面。从经济、基础设施建设到军事合作，再到灾害救援，中国的援助力度之大、范围之广，在国际社会上也非常罕见。在经济方面，中国对巴基斯坦的援助非常突出。2013年以来，中国与巴基斯坦合作启动了著名的中巴经济走廊，这一合作计划总投资超过600亿美元。通过这个项目，中国帮助巴基斯坦建设了大量公路、铁路、港口、电站等基础设施。这些项目的实施不仅给巴基斯坦创造了大量就业岗位，也显著改善了当地交通运输、供电能力，推动巴基斯坦经济逐步走上正轨。其次，在基础设施建设领域，中国更是投入了巨大的人力和物力。以瓜达尔港建设为例，这原本只是巴基斯坦南部偏远地区的一个小渔村，中国不仅提供资金和技术支持，还亲自参与港口开发，帮助瓜达尔港成为了国际航线上的重要枢纽。如今，瓜达尔港已经成为巴基斯坦重要的经济增长点。同时，中国援助修建的喀拉昆仑公路也极大地改善了巴基斯坦北部山区长期以来交通落后的状况，让当地居民切实感受到经济发展带来的好处。再者，军事领域的合作更体现出两国深厚的战略伙伴关系。多年来，中国不仅向巴基斯坦提供了大量先进的军事装备和技术，还与巴方联合研发了知名的 JF-17枭龙战斗机。这款战机不仅提高了巴基斯坦空军的实力，也大幅降低了军事装备采购成本。此外，中国还经常与巴基斯坦举行联合军事演习，双方通过密切的军事互动，不断提升两国军队的协同作战能力。最后，在巴基斯坦面临重大灾害或困难时，中国总是及时伸出援手。2005年，巴基斯坦发生强烈地震，中国第一时间派遣救援队伍，并提供大量物资援助。2010年，巴基斯坦发生严重洪灾，中国再次快速响应，向巴基斯坦输送大批救灾物资和医疗用品。这种迅速而慷慨的帮助，让巴基斯坦民众切身感受到来自中国的善意和温暖。在过去的几十年里，中国持续不断、毫不吝惜地为巴基斯坦提供各方面的援助，助力巴基斯坦的发展与稳定。巴铁这个称号也正是这样长期无私的援助和合作下形成的。那么，在中国的帮助下，巴铁发展的怎么样呢？对于中巴友谊，巴基斯坦又是如何回应的？几十年来，中国对巴基斯坦持续不断地提供援助，带来了实实在在的好处。这些帮助不仅体现在经济领域，也体现在军事、安全和国际地位等多个方面。然而，尽管中国长期提供大规模的援助，巴基斯坦至今仍未摆脱贫困落后的困境。这背后其实与巴基斯坦内部的3大深层次琼因息息相关。这些琼因长期存在，使中国的援助效果也大打折扣。巴基斯坦的第一大琼因就是政治混乱与治理能力不足。巴基斯坦政府更替频繁，民选政权和军方之间的权力博弈不断，使得国家难以保持政策的延续性与稳定性。政府一换，很多计划就被搁置或推翻，不仅打乱了国家发展的节奏，也让不少外国投资者望而却步。更严重的是，腐败现象在政治体系中广泛存在。无论是政府官员还是地方机构，许多项目在推进过程中常常伴随着暗箱操作、贪污行为。这种治理上的失控，让本该造福民众的援助资金被中间环节层层截流，大量资源被浪费，甚至直接流入个人腰包。比如，一些中国援建的工程虽然如期完工，但后续的运营维护却无人负责，设备无人管理，造成巨额损失。如此一来，再多的投资也难以形成真正的生产力。再看经济本身，巴基斯坦长期依赖农业和初级产品出口，经济结构单一，抗风险能力极差，很多产业仍停留在较为原始的阶段，技术含量低，附加值低。即便有了新的公路、铁路和港口，很多地方却找不到能与之配套的产业来带动经济。中国修了一条高速，但沿线却缺乏像样的工业园区和配套产业，最终只能成为过路通道，没能变成经济增长带。而且，基础设施虽然在城市部分区域有了明显改善，但在广大的农村地区依旧破旧不堪，电力供应不稳定，交通闭塞，导致城乡差距进一步拉大。经济缺乏多元支撑，也就意味着一遇到国际市场价格波动或自然灾害，国家就会陷入危机，难以自我调节。除此之外，教育落后和社会问题也是制约巴基斯坦发展的重要因素。
教育资源分布极不均衡，大城市里能上好学校的孩子寥寥无几，农村和部落地区的儿童则连基本的受教育机会都没有。文盲率长期居高不下，许多年轻人缺乏基本技能和职业培训，只能从事体力劳动或长期失业。更严重的是，一些地区的宗教极端思想和传统观念严重束缚了社会的进步，比如女性教育受限，社会阶层流动困难，形成了一种固化的社会结构。这种人力资本的不足，不仅无法支撑现代产业的发展，也使得国家始终陷于低效率、低附加值的经济循环中。中国的援助在很大程度上为巴基斯坦创造了发展的基础条件，但这些外部助力并不能代替其自身的制度建设和社会改革。如果没有相对稳定的政治环境、健全的法律体系和廉洁高效的治理机制，外援就容易沦为暂时的输血，而无法转化为可持续的造血能力。同样，经济如果不能从单一结构走向多元，从低端走向高端，那么再多的公路、港口也只是空壳。更不用说，一个没有普及基础教育、没有重视人力资源培养的社会，是难以真正实现现代化的。归根结底，贫穷不是一朝一夕形成的，也不可能靠外部输血在短时间内解决。巴基斯坦想要真正摆脱贫困，实现长期稳定的发展，必须从内部出发，正视并逐步解决自身存在的根本问题。这三大琼因不仅是当下的症结，更是未来改革的方向。唯有如此，中国的援助才能真正发挥出效用，巴基斯坦才能从根本上走上富强之路。面对国内发展长期停滞不前、贫困问题严重的局面，以及复杂多变的国际安全环境，巴基斯坦逐渐摸索出了一套属于自己的交朋友的秘诀，也就是在中国和美国两个大国之间巧妙地玩起了平衡的游戏。从安全的角度来看，巴基斯坦与印度长期关系紧张，南亚局势复杂敏感，迫使他必须同时争取多个大国的支持，以便在地区博弈中处于更有利的位置。正是基于这种微妙的外交策略，巴基斯坦收获了不少实惠。他在经济方面得到了来自中美两国的资金援助，基础设施和军事装备也从两方同时获得，大大增加了外部资源和自身实力。国际政治上，巴基斯坦通过这种巧妙的平衡，拓展了自己的外交空间，使自己不再轻易被任何一方所孤立。此外，这种外交策略也提升了巴基斯坦的地缘战略价值，使之成为各大国都难以轻易放弃的重要伙伴，进一步巩固了巴基斯坦的国际地位。从长远来看，中国为巴基斯坦的发展投入了大量的精力与资源，帮助这个铁兄弟解决了不少难题。但巴基斯坦目前依然深陷贫困困境，这提醒我们，外来的援助哪怕再多再好，也不能代替一个国家内部自身的发展动力与变革。巴基斯坦依靠中国援助获得了基础设施改善、军事安全提升以及国际地位提高，但国内政治混乱、安全局势紧张、人口增长过快和教育落后的问题却始终制约着它的发展前景。面对这种情况，巴基斯坦试图以一种巧妙的平衡外交来为自己争取最大的利益。这种在中美两大国之间左右逢源的策略，一方面确实为巴基斯坦带来了更多外部资源和发展空间，另一方面也给自己带来了不小的外交风险。因此，巴铁真的铁不铁，关键不在于中国援助了多少，而在于巴基斯坦自己能否真正强大起来，能否解决内部深层次的问题。如果巴基斯坦不能从根本上实现内部治理的改善，不能真正将外来援助转化为自身持续发展的动力，所谓的铁兄弟最终可能也只是一种美好的愿望罢了。